哦，我那个也听，红茶去冰正常甜，绿茶半糖少冰。不是吧？来，慢慢再写一次。等一下，红茶去冰。去冰正常。好了，你不要去看了。我要点。绿茶半糖少冰。半糖少冰。哎，然后奶茶一个正常甜少冰。喂，不行。然后另外一个奶茶是怎样？正常少冰。你很故意啊！不是，你们念很快哎。轻轻的。正常少冰。哎奶。然后一个是去冰半糖。什么东西去冰半糖？奶茶。再一杯奶茶是去冰半哎，糖。然后再一个黑砂糖。你不要那么紧，不要那么紧。黑砂糖奶茶，半糖少冰。那一共是4杯吗2、3。5杯。哎，我还搞下去。好了，5杯啊。可以了，我黑高档啊。2杯奶茶，1杯红茶，1杯。2杯奶茶。对啊，1杯红茶，2杯奶茶。然后还有1杯黑砂糖。2杯奶茶都是正常去冰哦。是啊。